你傻了意思啊？哎，不管了，先吃饭。拿起，我家鸡好像丢了一只。你家那么多鸡，丢了就丢了呗。好吧，那我烧火去了。真相好掉的青春，哎呦呦，很麻烦啥呢？明明是少了一只呀，跑哪里去了呢？失去的梦有太多的无奈，也让岁月跨过你的皱纹。这个味道不都一样吗？来，多吃点鸡腿。